本主日是我们教会锁定爱乐团的纪念主日，谢谢上帝使用我们能够成为他的器皿来服侍众兄姐，因为爱使我们聚集在一起。我想爱是一个特别的东西，什么东西都是越分越少，但是只有爱是越分越多，而且爱是一个很强的动力，它可以驱使很多很多的东西。接下来我们要唱的这首诗歌是由本会的玉老师所创作的《因为爱》，那我们先唱。爱让黑暗的世界看见光亮，爱为绝望的灵魂带来盼望，爱让受压迫的人得到自由，感不知你眼前有流，爱会使你的眼去记忆方向，爱让受苦的人得到安慰，爱让身旁的生命再次绽放，爱让心有灵感充满绝望。生命有了奇迹。